作为目前大热的韩流明星，金秀贤不仅在影视作品中有扎实的演技，更是曾经几度参与主演电视剧主题曲的演唱，不俗的唱功俘获大批粉丝的心。但其实金秀贤的歌唱天赋完全遗传自他的父亲金钟勋。金秀贤的父亲金钟勋上世纪八十年代曾经担任人气乐队 Seven Dumping 的成员，并在2009年推出自己的个人单曲《哥哥来了》。而最近金钟勋打算重新出发，再战乐坛，目前正在积极制作收录于个人专辑的歌曲。由于金秀贤曾经在电视剧《拥抱太阳的月亮》《君海》《来自星星的你》等影视作品中都曾演唱主题曲，惊人的歌唱实力颇受外界推崇。而此番金秀贤父亲推出音乐专辑，金秀贤的粉丝们也是相当期待和关注。 Yes 的新闻中心是阿报道。